内伤咳嗽，我们跟肺气症相关。如果说有一个类型叫脾虚的，那就是脾虚湿疹，我们要用2陈汤加3支养清汤来治疗的，就是肺脾同治的。有的时候有痰湿症，那么有的是有痰火症、痰热症，还有一个叫肝火症，还有一个叫阴虚症。我经常会跟我的本科同学提到，根据慢性咳嗽的这几个症型，我会跟他们说一些问题。比如说，在治疗疾病的时候，我们一定要注意到有几个中医的症候。第一个特别关注的是湿热症、痰热症、水热症等等这些症候的出现，在不同的疾病里面，我说大部分可能提示合并有西医的细菌感染。疾病会发展比较迅速，演变也比较多，因此第一个，如果病情重，我们可以适当的考虑中西结合，从西医的方面来控制感染，而从中医的方面来说，清热解毒、凉血化痰、利湿等等，及早的把这种湿热痰热这些控制住，以防止它疾病的进一步发生发展。比如说肝硬化腹水有一个湿热症，那可能说不定就合并了原发性腹膜炎或者其他的一些情况。病情发展很快，愈合也不太好。